《原神》是一款开放世界游戏，我们始终将提瓦特大陆当作是一个真实存在的世界来去设计。七国各有主题，每个地区对应怎样的自然风貌，有着怎样的人文风情，都是我们想要传达的东西。我们在规划设计之初就决定，其中一个地区会以奇幻世界观下的中国风主题进行创作，也就是大家现在看到的璃月。 目前大家能够看到的中国风内容的开放世界游戏还比较少。我们希望通过礼乐的创作，将心目中的中式美传达给全世界玩家。《元神》利用二次元卡通渲染特有的清新明快的画风，与中国风的各种自然风貌的要素和人文要素相结合，来传达礼乐地区的核心美术视觉。同时，我们在现实参考的基础上进行奇幻感的美术视觉包装。 来传达出元神自己的美术调性。在开放世界美术创作的过程当中，地貌作为承接这个世界所有的基础，显得尤为重要。李越要选用什么样的自然风貌作为中国风的代表，来传达给全世界玩家，同时还要保证所有人对这种要素的接受度，这是我们在前期不断思考的地方。 为此，我们进行了大量的影像资料收集以及实地的采风。经过反复的筛选对比，我们最终把张家界确定为灵感来源之一。它最吸引我们的一点是地貌本身足够奇幻，有点不像这个世界的东西。这是来过张家界的中外游客都能感受到的共同的一种认知：砂岩为主的地貌。 作为提瓦特七神里颜之神领地的标志，也是很合适的。在美术表现上，这种高耸的砂岩峰林之间，云雾的留白能带来更多的想象空间，近似于中国传统山水画里的写意手法。通过进一步的原画氛围图的表现，确定这就是我们想要的感觉。张家界的地貌呢，用一句话来说，就是由荒山到平台。 到封墙，然后到封林，然后到残林，就是这么一个发展轨迹。因为它有完整的发展轨迹，所以联合国自然遗产组织啊，专门在这里来进行了实地考察了多次，最后命名为张家界地貌。游戏里的绝云间是李月仙人隐居之处。 而张家界这种千山耸立和云雾缭绕的感觉，就非常适合用作绝云间这块的美术主视觉。游戏内同时也取材了一些吊桥和栈道的人文要素，来点缀在璃月的千山之中。玩家在璃月探索游历的过程中，可以充分的感受到特有的冒险体验。璃月港的必经之路天衡山的入口，灵感来自于天门山。 由此拾级而上，能够营造出一种仪式感。进入天恒山后，忽然发现贸易之都璃月港，这种强烈的视觉与空间的对比，更衬托出璃月厚重的自然与人文底蕴。在原神的未来规划里，后续的地图板块将逐步开放，游戏里演绎的故事也会越来越丰富。 这些内容将支撑美术去创造更夸张、更奇幻的美术表现。我们整个团队将全力塑造富有冒险感、奇幻感、满足探索欲、有高度沉浸感的提瓦特大陆，给全球玩家。